现在时间是凌晨的12点10分。这是我老婆，没有戴眼镜，眼睛好眯。放大了，眼睛放大了。放大眼睛的时候很美，睁大一下。不是翻白眼，眼白可以少一点吗？眼白少一点。Hello，可以看一下我吗？好，很美。这是我老婆，这是我老婆的眼镜。然后这个 DN 是彤彤之前报名游泳课的 DN，暑期游训班已经结束了。我们是报食堂2800的哦，再加100元送那个伴游，就是家长不下水在旁边看，2900。伴游一个小时多少钱？要问你，你帮我游一个小时多少钱？不对，现在是我在帮你，为什么帮你修眼镜呢？可以不要修吗？不行啊，为什么现在为什么这边要摆一张这个纸呢？因为我现在要来帮我老婆粘她的眼镜，粘她的眼镜，然后不要拍到我的下半身，因为我没穿裤子。这是我老婆的眼镜，垫在这上面。上次忘记垫，结果就让我们的漂亮的餐桌这边留下一个难以磨灭的痕迹。所以不要偷懒，就垫一下。这个是我老婆的眼镜，她该配新眼镜了。她的这一副湿热啊，跟我之前那副差不多，不是差不多，就是同一个时间配的。然后我的已经坏了。他的撑得比我久，但是遇到跟我一样的老问题了，就是现在很整副眼镜都很松垮垮的，然后鼻垫这边它也一直掉，然后我老婆最近就很好笑，她戴一戴啊，鼻垫就直接粘在鼻子上，跟眼镜分离，是哪一边啊？左边还是右边？左边，就是右边没有吗？哦，真的，你示范一下是怎么样掉的。你戴一戴之后会呈现什么状态？妈妈，就掉下来，然后就靠在鼻子上，对，跟眼镜分离，对。所以我现在已经有要帮他要带他去配新眼镜了，我们已经有打算要配，可是他最近比较忙，一直没有时间，幼儿园刚开学嘛，所以先应急。我现在要来把他跟我之前的那一副一样，先用3秒胶粘起来。粘起来，先暂时，至少不要让它一直掉。我都已经粘了好几次了。而且你除了这个鼻垫掉之外，你的镜架也很松哎。真的要赶快抽时间去配新眼镜，3秒胶不用粘太多，但也不要，不能太多，也不能太少，适量。把它盖起来。好，然后我看一下位置。塞进去，已经进不去了，为什么？进去要靠，进去。你不会把方向弄错了？没有啊，这样才是对的啊。你刚刚的给我的是错的，这样才是对的。你看，平行的。粘上去啊，这副眼镜可以说就是毁的了。但是因为它寿命已经到了，就用最好的方法。然后接下来继续配新眼镜。湿热啊，真的是很贵的一副眼镜，是我们两个戴过最贵的眼镜。可是它真的，我们戴的感觉都很评价很不错。
但是现在有小朋友之后，尤其是将来还会有第二胎，就不要再配这么贵的眼镜，就是会一直很容易坏掉，都是被彤彤抓坏的。彤彤在这边睡觉，彤彤就说床被撞伤，是不是？真的没错，从彤彤出生之后，我们的鼻垫就一直掉，然后镜架一直被抓歪，然后这种，你也有啊？没有，他打我就走了。然后这种因为湿热是强调整只眼镜没有用到一颗螺丝一体成型，所以你一旦有被抓松抓歪它就回不来了，很轻一体成型，整副眼镜没有用到任何螺丝，很厉害，就你戴着它就好像没有戴眼镜的那种舒适的感觉，仿佛没有戴一样。那有时候一阵强风吹来，都是想说眼镜是不是不见了，被风吹走了。就是这种轻到感觉不到它的存在。如果下一次要再配这么贵的眼镜啊，我老婆这个比我贵的，我是配七千六七千，你是有到万的，这副有一万，我记得，那这副有到一万，不要看它这样子，简简单单这副有一万，我记得要一万多块。而且还算是便宜的哦，因为我们跟那间店眼镜店的老板算是认识蛮久的。我奶奶是在我奶奶带我去配，我还是国中生的时候就在那边配，所以她认得我。然后等我结婚了再去配，有给我们比较优惠的价格，要不然原本可能还要再更贵。好了，你再来看，等一下，你再来看。豆豆，其实你不戴眼镜真的很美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挺？没有再塌下来吗？可以坚持到你有空去配眼镜。你看我一下嘛，如果你修好眼镜，你要表达。谢谢。就这样子哦。好吧。要三个字的。谢谢你。有感情的那种的三个字的。谢谢你。不是这三个字，换一个。感谢你。不要骂脏话，都已经几点了，到底要五个字的，那改成五个字的好了。嗯，非常谢谢。要带称谓的，称谓的，称谓老公，谢谢。前面两个字对，我们在玩什么二 A 二 B？ 前面两个字对了，快点。有感情的，发自内心的，看着我的眼睛。怎么？很快了、啊，我帮你修好了眼镜。我跟他说些什么？我就谢谢你。快点啦，你知道的，快点啦。知道什么？认真的，老公，我爱你，快点。我不会因为人家修眼镜就爱他，好吗？好，那你不要因为修眼镜当作我没有修，快点。你没有修，那不更凉宫？你到底在想什么？快点啦！大晚上的，快点啦！干嘛？快点啊，那五个字很重要啊。哦，谢谢。不要再快一点啦、啊、我先讲了，老婆我爱你。嗯。啊，快点。我知道了，下一个。快点啦、啊。快点什么啦？你讲够快吗？有诚意的，发自内心肺腑。那、啊、你可以浓缩成三个字也可以。谢谢你。我都已经跟你这么明显的讲了，就说老公我爱你就好了，这么简单。老公我爱你。没有诚意的话，那要说两次。什么叫没有诚意？没有带感情的要说两次，再一次。什么叫没有带感情？谁判断的？我判断的。那你判断的，那你就是一个无效判断，什么都搞。再一次，快点。你可以。那个先帮我关。好，慢点。这里有塞。解压呀。塞到。好、啊，快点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快点了，老公我爱你，快点，啊，可以关了，可以接受。